往下，所以你看一下，由上是不是又待会我要操作的是几列几个栏位？同学能不能有概念呢？几列？1、2、3、4。随便讲一下。1、2。我们现在是这一块啦，这一块我要做几列几个栏位？1、2、3、4。如果你能够说得出来，就表示这个观念你能够理解了。好，那老师跟同学讲，就是怎么样？3列一个栏位。为什么是3列一个栏位？你看一下，这边是不是1列？然后中间有内容的部分是不是也是1列？下面隔开的部分是不是也是1列？这个很多同学不太会习惯，就是说我们要把隔开的部分都要把它算进去。为什么要隔开的部分？你这样的话，你编排到时候才会好安排。所以一样，接下来这第4列这边我会再插入一个表格，这个表格就是1列、2列、3列，这样清楚吗？那一样这个表格，我们是不是它有这个第4列的储存格是不是有？如果说它有另外一个颜色，你就可以设定另外一个颜色给它。我不知道它有没有啦，因为这样有时候这边看不太出来，但是我还是要给它一个颜色。OK， 那一样给它一个颜色之后，我再来插入一个表格。这个表格就是我刚刚说的，我们要给它3列一个栏位，那一样100%。那为什么是3列？你想想，我在这里这一列，还有下面这一列是要隔开的。你会发现我们都是这样。那比如说要隔开的，它这边是40，有没有？那下面这一个你也可以是给它40。那我会给它想说，我不要给它那么多，我就给它35。所以你会发现我在上面这里这个储存格高度我就给它35 pixel， 下面这一个也是一样，给它35。这是我要隔开的部分。隔开的部分我们是只要有什么？只要有颜色就好，就是有背景颜色就可以了。所以我刚刚已经有设定背景颜色了，在它外围已经有设定背景颜色，这边不用再设定，它自动就会隔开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中间这一列，刚刚不是中间这一列吗？是不是这样？在这里，中间这一列我们又要插入一个表格了。来，问题又来了，你要懂得分析。中间这一列一样，我们由上往下，由左往右，所以现在要开始由左往右了。现在你要成为几列几个栏位？9栏。记得那个原理原则，隔开的部分都是要给它一个，然后过来就是内容的部分。所以你想一想，8、9。很多人会说9，对不对？不对，我跟你讲，它怎么这一列，我现在圈起来这个，我们要怎么算？我们现在剩下的是就这一块，没有错吧？这一块的话，你想一想，我们一样由上往下 OK 了，现在是由左往右，所以一样隔开了第一个，现在变成要怎么样？一列就好。你会发现我们就是通常都是一列，然后来分栏位，不然的话就是一栏位来分列，对不对？我们刚刚不是一个栏位来分3个列吗？是由上往下，然后现在是由左往右了，由左往右这边是一个栏位。接下来我有内容的部分就是一个栏位，是2个栏位了。隔开的部分3个栏位，你有没有发现这里这整个就是要给它一个栏位？为什么？是这边它有分割成这样，这边它有分割成这样，你当然是要先把它装给它嘛。7个。装给它之后，这里面这个要拆再来拆，这样清楚吗？所以是几个栏位？1个栏位、2个栏位、3个栏位、4个栏位、5个栏位、6个栏位、7个栏位，几列？1列，这样清楚吗？再拆就是这样，1列7个栏位，一样，宽度100%这都没有问题。然后接下来一样，先把栏位的部分把它给拆出来。我这边这个栏位，这个栏位，比如说我的宽，我们如果是左右就是以宽为主，上下就是以高为主啦，这样清楚吗？比如说我这边我的宽是不是30？那如果我不想那么大，我要给它25，可不可以？当然可以。所以我这边的话，我会建议同学，其实你如果要给它30也 OK 啦，但是我这边我会觉得说，我就想要给它25就好，就宽这边25。这边也是一样，左右2个宽我都给它25。
有没有？那我左右这边是不是都确定了？没有错吧？它的做法就是这样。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，这里面这个到底要多大？这个到底要多大？这个到底要多大？我会跟同学讲，我们就是以它什么为主？我们就是以它拆起来的图片为主。然后中间这两个你不用去设定它，因为我们在表格的时候要注意，因为我们刚刚使用的是相对，你没有，你就说在使用这个相对的时候，就是你不要所有的单位都给它 pixel。如果你觉得所有的单位都给它 pixel 的话，反而会不准。所以像在这边的话，就是这个已经给它25，这个给它25，对不对？我中间这两个我就让它自动产生，然后这边我就以图为主，这边也是以图为主，这边也是以图为主，所以你可以先把它给区分出来。比如说这一张图，它的宽度是多少？手机上，这边有没有？这个它的宽是多少？165，对不对？所以它要放的这一列，我们就可以先把它给处理一下。这一列，要放的这个栏位，是不是我就宽165？先把它做出来。中间这一个让它自动，然后接下来中间这里，是不是这个的话是2张图？所以你看一下一张图多少乘以2就好，是不是在这里？它裁切的一张图是不是180？宽嘛，2张图就360，所以我这边先给它，这里先给它宽是360，先区分一下。接下来这个空格让它自动产生，这边是不是要做的是这里？这个图是多少？所以一样看一下。拆的，我们到时候拆的组是140，所以一样，这边我先给它140。这里这个宽先给它140，对不对？那你看这两个，它就会去调整，这样清楚吗？好，那这样完了之后，一样接下来一个一个，这样清楚了。先拆完之后有没有？接下来一样，我们是不是已经7个栏位都 OK 了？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第2个栏位这边，同学慢慢是不是就有概念了？这个栏位你要接下来再插入一个表格，这个表格你要怎么做？你要变成几列？几个栏位？1、2、3、4、5。几列6。1、2。现在栏位就变成就是列完了之后，对不对？我们再拆左边，我们再从左边拆到右边的栏位一定是只有一个。当列的话，你去想一想，这边有一张图片，图片下面有文字，这边有一张，所以是我的话，我会做成4列。对，4列就好了，因为你上下这个已经被它已经刚在外围已经做过了。我们现在要做的，我们不要忘记了，我们现在做的是这里面这里面的东西了。说这里面这个东西就是4列就可以了，在这里，我们表格就怎么样？4列一个栏位，4列一个栏位，然后一样4列一个栏位之后，接下来像这个，它都你看你有没有发觉它这个都是靠上排列，说这里面所有东西都是靠上排列。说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会建议你在每一个里面的储存格垂直这边你都是靠上排列，第1列也是一样，第2列也是一样，第3列也是一样，你都可以先把它做好，对不对？那这个不是要插入那一个图吗？插入图片的，这个不是就是要这一张吗？一样，图片的替代文字你可以输入，也不要输入，一样，这个也是一样。这是不是这是另外这一张？对不对？那文字的部分的话，一样，我会比如说这里如果因为书上是叫我们输入80 pixel， 80 pixel 大概是那么宽。那当然这个是随着你到时候放的文字大小，如果不满意还可以再修改。一样，如果这边80的话，我会建议这边也是80，就跟它一样，对不对？那文字一样把它丢进来，文字在做什么？
在做 CSS 的设定。那所以CSS 设定我们都可以后面再来处理。那接下来我就来跟同学讲一样，如果是这一块，我们要来怎么拆？因为你要懂得会拆，这一块又更难拆，这一块比较简单啊。这一块到时候如果同学要拆，像我们先做这一块好，这一块要拆的话，在这里，这一块是在这里，一样，我们先把它的这个垂直靠上 ，OK， 因为它这样的话都会顶到上面嘛。一样，这边如果说同学要插入的话，我们要插入表格几列这一块，1、2、3、4、5、一列、 6、7、两列、7。你要看一下它这个是不是，这有时候还是要看一下它的图片啊。然后看你的图片它是怎么弄，有没有？它是把这个已经放在一起了，如果它放在一起的话，这个就是特别推荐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这样清楚吗？所以你在这里，你就是4列1个栏位，然后到时候再把它塞进来就好。比较麻烦的是中间这边。来，这边3、4，我们要做这一块1、2，这一块1、2、3，要4、怎么拆？要接下来一样1个栏位当中你要拆成几列？5列。1、2、3、4、5啊。这边3列了，因为这是一个图啦。这是一个图，这是文字，所以一样这边1列。对啊，我以为那是图。文字的部分又1列，这个部分又是1列，所以这样是形成3列。下面那个也是图。然后这个怎么样？这个到时候还要再拆。再拆。这个到时候再拆成什么？再拆成2。你要拆成4列2个栏位也可以了，因为这边1列，这边2列，这边3列，这边4列。2个栏位，因为这个是一模一样，就可以这样拆。所以你就要清楚说，这边它就是拆成3列。所以一样靠上，它一样它是靠上对齐之后，表格我们是不是3列1个栏位，对不对？那3列1个栏位，这个它是这个以下。那你现在 welcome， 这里，对不对？这里是文字，文字当然是文字去处理啦。那一样这边这个里面一样，你要再拆成一个书上是4列啦。为什么它是？因为这是文字啦。如果它是图片的话，那当然，如果说你像它是图片的话，那你就不用多1列。可是如果说图跟文的话，最好就是拆。所以一样，接下来这边，接下来我们这边就怎么样？接下来我们这边就是4列，图1列、2列、3列、4列2个栏位。所以一样在这边一样，它也是一样靠上，靠上之后，对不对？这边表格我们就是4列2个栏位。那这样的话就很清楚。那一样，比如说在这边，这个像这个是80，那这个大小、宽度，比如说你可能就可以这样设定，就是它的高可能就60吧，因为它比80稍微再短一些，这边也是一样60，它的高60，是不是就可以切开了？那一样这边你是不是就可以把这个图片，比如说记得不管它应该是这样。我不知道他顺序有没有弄错了，就是他把这几张丢进来，有没有？一样这边，好了，先随便给他丢一张，接下来一样文字的话丢进来之后怎么样？文字在做什么的设定？在做 CSS 的设定，包括 CSS 的设定那个，比如说
这边应该也是比较简单的啦。这边我想丢进来，大概同学上就没有什么问题。那 CSS 的设定，比如说我们以这个来做范例好了，每周六这边，哦，这里每周六有没有？那我们在做这个 CSS 设定的时候，可能有时候同学要注意就是区块的问题。哦，比如说这样对不对？那我们一样新增。哦，如果说这边像这两个是一样的，我就会怎么样？这两个是一样的，我们就可以使用同一个 CSS 的设定，这样清楚吗？像这两个是一样的，这个就可以使用同一组 CSS 的设定。那像这4个是一样的，有没有？这4个是一样的，你也可以使用同一组 CSS 的设定，但是这个跟它不一样，所以这个你又要另外弄成一个 CSS， 这样清楚意思吗？好，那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CSS 的设定。我想要设定字体跟文字的颜色，对同学来说多简单，但是同学很容易忽略了 margin， 就是我忽略了那个边界方面的设定。那比如说，好，这边这一个，我们就新增 CSS 一样类比，这边我简单的就把它命名为 T1。好，那这个我想对同学来说 OK， 同学大概都没有问题。颜色部分同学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那比如说一样，这边我们把它一样选取 P 来设定 T1， 这边也是一样选取 P。你看我在套用 CSS 是这样来做。然后我说的是 margin， 比如说有时候我们要这一个文字的对齐，有没有？我是要对齐这一个。你看了，如果说我像这样的话，有没有？这个文字没有跟这个图对齐嘛？没有跟这个图对齐，有没有？那有时候如果说我们要让它跟它对齐的话，不要忘记，这个就是一样，我们来用即时的一个显示的一个情况底下，你可以直接修改。这个通常都是在方框这边，我们方框这边的大小，我们可以来做处理。比如说我们的这一个，你看这个高，如果你不满意的话，有没有？比如说你把高设为，假如说我设为0，它是有调上去了，调上去有没有看到？如果你没有设为0，它没有调上去，再做一次，有没有？那一样，我们是不是要设为0？这样看起来它是比较一致。那如果还不够，这个可以负的哦，负8，有没有？那看你满不满意。一样往左边，有没有？我左边比如说往左边给它10个 pixel， 这样有没有对齐？是不是很好处理？这样同学清楚吗？所以我们在做的时候就是这样来做处理。那我同样的，我这个就处理好了。OK， 那这边这个4个也是一样，这边这个也是一样，这边反而比较简单。那我们的表格式网页编排的做法就是这样，这样清楚吗？好。